大家都集体进攻了。要停了，他要停了，他要炸了。喂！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啊，爆炸啦！哎，我们家这样炸的很严重。对啊，为什么我们家炸成这样？我们家一回头就变这样。对啊。拆炸弹啊！啊，我又犯了错误啊！又爆了！拆炸弹啊！哎呦！我觉得我们家已经不行了。好，你脚下面有一个，脚下面有一个。我猜的不错，猜的不错。哇哦，哇哦，两个互炸、哎，没跳到。哎、欸，这个炸过来，炸过来了。前面这个，投入我的怀抱吧。投入你的怀抱。猜，我猜，猜猜，我猜，我猜，我猜猜猜，那不是我猜猜猜猜猜。对啊，好久了。哇！不要爆！不要不要！这是我的平台啊！我掉下去了。啊！别生气。刚防御的。哎呦！哇！哇！哇！你飞好高、哦。飞好高。哎，这里怎么动 ？What the fuck？ 哎呀，这个真的很远，跳不上。这个炸弹量真的是有够多的，炸弹好多，真的是很多哎、欸，不是我在讲，超多的，真的要十几个。对啊，好了，我来了，小雨看好，好、哦，没事没事没事，你走你的。啊！他跑，他跑，他跑！啊！啊！为什么？哎、欸，我们的这个平面也，我们这个也太凹了吧，太好笑了吧，超级凹哎、欸！会不会这会不会有一半都是我们自己炸的？我觉得差不多了。自杀突袭队。阿里，唱吧唱吧，瑞利亚。哇哇哇！轰轰烈烈啊！哎呀，轰轰火火。太火了。哎呦，你跳到。好火啊！太火了，太火了！呜呼！哇！哦！哇！巧克力又过来了！不要啦！哇！你在干嘛？他刚刚疯狂丢哎！我要不要不要！哎哎哎哎，你要修贵哦！哎、欸，哪一个速度最慢啊？我是喜欢古力帕，古力帕比较好跳，跳上去。嗯，古力帕超好跳。哪有？跳下去了。没事没事。这场没有弓箭哦，为什么都没有箭矢啊？对啊，这场都没弓箭。我也要挑享受一次。享受一次啊！这死去！哎，我跳到他那个活塞收起来的那一瞬间，尴尬喽。嗯，所以就很尴尬。哎，我又掉下去。哎，不是啊，这个好难跳哦，怎么那么难跳啊？他们到底要爆了没？他们都没爆啊！哎呦啊！爆光了！哦，炸好炸满！哇哇哇哇哇！快冲啊！我觉得我们家从对面看起来一定很漂亮，对，很漂亮，超漂亮。嗯，没事。为什么你们都跳得上去啊？你要放我跳的时候对正焦点，你有障碍，好一点。天哪、啊！你怎么现在才知道？哎哎，干、欸、什么干什么？啊！
拆蛋！没有，这是我们刚放的。啊，有左边呐、啊！我来了！拆蛋，把你们拆掉，不然你要死掉。哎、欸，你哪里啊？啊！完了！拜拜，小雨拜。啊，拜拜。你自己掉下去了。对。知道吗？这屁也太有水深了吧！啊、嗯！哎、哦，我们家要爆掉了。我们家不是已经爆掉了吗？怎么我们家要已经跑完了？啊！不！哎、欸，他们攻势太猛烈了。卡住哈基跑！哇！惨了！哎、欸，可以这样子哦，用深海守卫。啊？深海守卫放快一点，可以造桥。哦，真的假的？对，连续放两个。哎、欸，真的耶。我的脸前面爆炸了！啊！我掉下去了！对耶，上海守卫可以造桥耶。那我们就造桥了，我们造桥过去。我们要跟他们搭建友谊的桥梁，快点！我在盖啦！看左边那个桥有没有很长了？哦、oh. ，哇，好长！可是我桥我跳，我在跳，我的桥爆炸。哎、欸，你好猛哦！你的球炸！不！不要！你的球炸！不，我的桥 ，no！ 桥要毁了！哎、欸，你还不如用猫造桥？你看你这桥多长啊！好，行，我在你后面。桥会爆炸！桥会爆炸！啊！白痴！你猫会爆！猫会爆！啊！猫车了！啊！猫会爆了，不行啊！爆吗？你看，造桥大师几杯？嘿嘿嘿嘿嘿嘿。你造桥 Master， 等一下，我点前面的那个怎么办？打掉！啊，没打掉。Uh oh， 这个有点高，怎么办？哦！来了！大军突袭！哇、哦！我们的桥，桥都没了啦！桥，哎、欸，这不行，这要爆了！到两次要爆了，你这个天敌！不是，那个是那个骷髅的有问题哦，不能这样放哦。间谍、啊！不行，这也不行，这也不行，怕你会疯。间谍！哎，等一下啦，我们洞很大了，我们洞很大了。我们洞超大了，怎么办啦、啊？哎、欸，我们脚下这个好壮观。哎、欸，洞有够大！哎、啊，欸欸、我想要看一下我们自己的炸弹呐、啊！这个时候就要说：“哎呦，你们！哎呦，我拉你们，我拉他们，我在干什么？你们，你们的那个好惨哦！我们在玩啊，我们在造桥哎、欸、吼！我们在造桥，我们要搭建友谊的桥梁哎、欸！对啊。”你知道我有一波直接到你们家，然后狂放一堆，直接大爆炸。我看到，边缘战术，走最边缘的地方。对，我们是连续点两下，然后那个桥就停住在那边不动，然后我们这边在造桥、往前走。可是那很难走过去，因为中间都会大爆炸。我刚刚跳回我们地狱门，不到几秒就结束了、欸。是我的问题吗？还是地狱门本来就可以踩？
没有，有那个炸弹弹过去地狱门那边的、哦，对啊，地狱门才被炸了。地狱门也是直接传回来。哦，对啊，他会直接传。没想到是我的问题。不是。哦，二零过来。你们，嗯，刚刚没有那个火焰弹跟箭矢、欸。对啊，二零怎么？调到什么东东？看一下。嗯。刚好是不是也没有防御的啊？对啊，是不是那个 fireball shit 的？哦，护盾那个吗？护盾，火焰弹护盾，他、应该就是他是把两个在一起啊，火焰弹跟护盾啊。我懂了，没你的事了，退下。好凶啊！你要讲渣？渣坏。嗯。disable 其他应该都还可以再试试。我这七秒好快哦。嗯，超快，攻击还可以啊，就是让大家尽情的炸，对啊，很蛮刺激的。嗯反正是都放不完了，有没有？身上十几颗弹实在是放不完，我好几个弹都破十颗哎、欸。对啊，我的眼睛。那还会有那个雪球跟火焰弹，还有箭矢。嗯，补品还会满，就可以尽量的射啊，或者是怎样，自己补那个大洞。啊，再来。哎，谁先抽？你先抽。好，好，我在上面，我来了。明天是哪来？红色吗？红色。红色。绿色。红梦，换谁？巧克力。好，绿色。绿的。绿色。绿的。喵，有猫。赢了，没有猫。那是我跟汪汪推过来的，什么变态？我们在推猫咪，绿色。你们都可以踢猫咪啊！我可以打队友了吗？可以、啊。喂，你可以炸你们的门啊！你炸门？他刚刚绿色玻璃里面不是白色吗？他刚刚就在炸我们的门，你知道吗？哎、欸，上一场是我完全是你们当间谍，我的天、啊！是我。会不会？玩太嗨了。分开。走开。走开。来喽。喽。怎么玩？对、啊，就是不断的放，开心玩，又起来，我要放这里，跳下去放一个低点。玩一开始就是，我要先当白蚁，先筑自己的墙啊！哎，厉害哦，二零又是你，哎呀赞哦！哎呀，他怎么突然开始动了？成功修好了，赞哦，多富大神。这跳不上去。炸起来了！炸起来了！怎么回事？这个到底是我？你越前面停下来了吗？我的车卡在前面了，怎么办？我也不能再放新的车，会爆炸。我把车开了。啊！车子卡住了，怎么办？等下他会跟我的车相撞。杰克来了啦！杰克来了啦！欸、他进来了，哇！他进盖桥，他进在盖桥，前面炸了，欸、前面中间，他进盖桥过来了，炸了，嘿、欸！啊！我说杰克来了啊，嗯，杰克炸的啊，嗯，哦，他过来然后连放，哇塞，好猛哦，这个，哇，直接开一个洞哎、欸，直接一个贯穿哎、欸。哦，哎、欸，这个洞太深了吧，好猛哦、喔！这台坏掉了啊！哇，我靠，这个洞，这是蛀虫啊！哇，这个洞也太大了吧！太神了吧！好猛的！而且不是要进地狱门吗？它是哦，飞进去了吗？它连炸啊，飞进去，然后就直接往内冲了。哦，太会了吧！编剧杰克。坚持不喜欢跟这名玩家游玩，被秒杀了你们，太沉了。杰克是蛀虫啊，
是那个阿基过来啦，没有啦，是杰克啦。这边我看到杰克，还没进去而已。对啊，我从这边直接灌进去，一个敲大洞。杰克是猫吧？直接他嗑一个饼干就咬一口，哎。你们两个都直接蹦进去是不是？对，他直接到那边啊，就狂放啊，就站进去，超神哎，就狂塞猛塞，就是这是边缘到胜利。对啊，没有我有看到他，我跟他打 say hello 啊。哈哈瞬间住进去，哎，要注意，要注意，小心。这个快了，太快了，快勾，快勾。都还没，还是没有剑士跟雪球啊，还是没有拿到，哎，没有拿到，没有。对啊，你没有拿到吗？没有，没有。二零来。